大家好，我是小黑，我现在塘沽的金街，今天咱就不大鱼大肉了，准备去吃米线。今天要去这个米线馆是很多朋友都推荐过，好多人都是吃这米线长大的，应该是有20多年了，说味儿不错，我也去尝尝，走着。啊，看见了，就这儿，金街记忆经典回味道福轩米线，招牌必点酸菜米线、炒米线、南味腊肠、爽口榨菜，这是大门。呵，人真多呀！你好，在哪儿点啊？啊，坐桌子上，自己扫码点哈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我找个地儿。这店好大呀，三个屋，基本现在已经1点多了，还坐这么满，赶紧扫码点单。主要就是米线，还有年糕，有焖面、荤菜、凉菜、小凉菜，老板推荐必点的，这是炒米线啊，好多朋友都说这好吃，11块钱一份儿。我去，这么多选项啊，加猪软骨，加牛肉，加肥肠，加辣鸡，这是选啥呀？然后酸菜肉末米线，这个是非常，我真不知道怎么选这个。它这里边不得加这么多东西吗？这哪种比较好吃啊？我没吃过，我也不知道。它就一碟一碟的，它不是加在里面的。啊，一碟一碟的。对，它拿过来就是一碟一碟的，不是加在里面的。这里面只有一个凉白菜、葱，还有。那这就比如说这红烧牛肉是给上一碟红烧牛肉啊？对。就着吃的。对呀。哦，那明白了。我还以为是加到面里的呢，那么天是那种小菜啊。那咱就加个鸡蛋，2块。加个肥肠8块，再加个酸豆角，然后咱们再来半份这个什么五谷鸡爪。OK， 64。我看人好像强烈推荐那个豆腐那个了，是吧？咱再来一份这个，4块钱一份，小拼盘，豆干和榨菜。等会儿吧，咱们上的挺快。这6个小菜，这是那个酸菜肉末米线，这是炒米线。先看看这小菜，五谷鸡爪，这是什么那个南方风味那肠，这个量还不少啊。然后这是小拼盘，你们强烈推荐的豆腐干，这是大榨菜，好家伙，这粗，鸡蛋、肥肠，还有酸豆角，酸菜肉末米线，看着没有什么太特殊，咱得尝味儿啊。炒米粉啊，家伙这小粉挺细，但是都是给切的切碎了，你看见了吗？里边这是搭配的圆白菜，没有别的什么。鲜肠你们强烈推荐这个什么豆腐干，这是豆腐，卤味豆干，味道还可以，没有太特殊哈，还挺香。这大榨菜，我的天哪！这榨菜不咸，跟小青菜是一点也不咸。这小肠还行，还南方那种叫甜口腊肠。嗯，炒米线啊，先喝口汤。可以的，很清香的那种味儿。米线稍微有点小韧性，不是特别发散，可以的。没有任何怪味儿，这小肥肠是也这么直接吃吗？泡面里，鸡爪子，鸡爪子还行，是那种钻香酸酸的。哎呀，把人这最重要的差点忘了，那块也写着呢，秘制辣椒油，这差点忘了，每个桌子上都有啊，好多芝麻什么的。这怎么个秘制法呀？是香还是辣呀？我先少放点儿。辣椒油很香，是那个芝麻的香味儿，辣椒的香味儿我觉得倒不是特别足，就是那芝麻香，不是特别辣啊，还可以。炒米粉我还没尝呢，那摄像放上醋和辣椒了。我替你们尝一口啊，还可以，就是那种素的香味儿，
菜香。这小豆干还真的是越嚼越香哎。他们这总体的感觉，我感觉就是这个口味不咸，适中正好。8块钱的小肥肠，没有任何怪味，我觉得就是少了点，而且味道偏淡，卤味不是特别重，泡一下吃还可以。哎，就剩一口汤了，总体感觉还可以，但是没有我想象中那么惊艳，我以为得多好吃呢。他们不管是米线啊，还是炒米线，还是这些小菜啊，总体都是走那种我觉得就是那种清淡风格啊，但是该咸的也咸啊，但是不齁，尤其是米线，你像这汤的和炒的都是比较清淡，然后你就着这种各种小菜就着吃，我觉得挺好。其实有的米线它弄得比较咸，你这些就都没法就了，这样你就起来吃还挺香。各种小菜这一小盘一小盘的，价格也不算太贵，我们两个一共今天花了68吧，总体来说还可以啊，就是你在周围住呢，来这儿尝一尝，然后吃一吃，毕竟那个物美价廉，属于要是离得稍远一点，特意来吃，我觉得就你可以再考虑考虑。行吧，那咱今天视频就这样了啊，喜欢小黑视频的观众，想见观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点赞、转发，收评回应，拜拜。